不睡，温暖不了别人，怎么靠谱自己？先生的眼睛好生漂亮，没有山，没有水，亦没有我。我不期待成为谁的白月光，也不想成为谁的朱砂痣。白月光爱而不得，朱砂痣得而不及，说白了都是意难平。如果此生有幸，我想成为你的小红花，那等你拼了命也要守护的小红花。看着那则热搜了吗？一个女孩被确诊了抑郁症，她开心地说：太好了，原来不是我矫情，不是我懒，只是我生病了。遗憾吧，他不管是性格还是细节都那么像你，可他却又不是你。上海市虹桥机场有这么一个故事，一对恋人在机场分手后，女孩对男孩说：你别等了，就像机场永远也等不到火车。在几年后，虹桥机场和火车连在了一起，而工程师就是那个男孩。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第38条，中华人民共和国公民的人格尊严不受侵犯，禁止用任何方法对公民进行侮辱、诽谤和诬告陷害。看过蜡笔小新吗？里面有一个叫小爱的公主，放下了自己的身段去喜欢小新，可是小新的偏爱永远只给了娜娜子一个人。如果你还没有下定决心要好好爱我这个小笨蛋，那你就走开吧，小笨蛋不想耽误大哥哥的前途。可能多年之后，冷特再次想起夏小玲，他说从前有一个很特别的女孩子，可是后来不知道怎么了，我就再也找不到她了。不过没关系，那都是年轻时候的事儿了。现在我才知道，原来在这个不知所措的年纪，连哭都很多余。我很讨厌我的朋友通过我认识我的朋友，玩得比我好，最后把我不当朋友。很遗憾，有些人相识相知又归零，从无话不说变成了无话可说，成为了最熟悉的陌生人。感情淡了就是淡了，谁也逃不过新鲜感的死循环。友情也好，爱情也罢，说什么对不起，没有什么好对不起的。我们只是在网上认识，我巴不得你知道我天天都很难过，天天都在哭，那些虚情假意的承诺和安慰真的很恶心。像那些什么独宠、特立、温柔，谁会不喜欢？你要给我明目张胆的偏爱，我也敢大张旗鼓地对着别人说，没办法，我就是他的唯一。有的朋友会以开玩笑的名义来戳你伤疤，有的长辈会以为你好的名义试图改变你的人生，唯独只有陌生人来安慰你，好无趣。那天听到一则新闻，西班牙做出决定拔掉医院65岁以上患者的呼吸机，我小声嘀咕了句：难道年龄大点就有罪了吗？我很喜欢郑爽说的一句话：不管多大的孩子都有自尊心，你给我了吗？那我凭什么听你的？爱情就像乘除法，一方为零，结果就注定为零，所以一厢情愿没有用，爱也没有用，多爱都没有用，只有相爱才有用。